快点啊！下去，3，下去。哎，告诉我那水是咸的还是甜的？咸的吧？哎，有一排呀！不能，真的不能。快点，你头都不敢下去了，你还一直走过去干嘛？回来呀！有没有？看。下去啊！你连水是咸的还是甜的都不知道吧？咸的。你知道了？没有啊，那你试看啊。可以试看啊。我不要喝。没有，你手摸一下，然后舔一下就知道了。你下去你就知道什么味道了。把自己压下去了。我会帮你，我会抓着你的，不用怕。你的四腿我拉你起来了。好恶哦！